本周第一场赛事是由男子组转型开战，首先交战的是中坤摇曳对上青年康启队。中坤蔡家豪发威，不仅在四号位的攻击多次得分，也在篮网方面频频建功。而康帝前招明年不遑多让，多次重扣得分，最终双方交战到第四局，由中坤以3-1拿下整场胜利。大家就是有点默契上有点就是开始出现一些问题。那上礼拜其实大家打得很好，那这礼拜就是有一些小问题，那希望说回去再调整好，然后让整体会更好。男子组的第二场赛事是由赛前三连胜的米芝农出战传统劲旅台湾电力公司。米芝农、许美忠与陈建真双塔出击，台电则由黄建锋强力发球与杀球迎击，双方鏖战到第五局，实力互不相让，最终由米芝农以3-2拿下本季第四胜。其实这次但是很高兴来，其实我觉得每一次来，我就可以从他们身上可以发现很多东西。就像我们今天的他们的韧性都非常的足够，面对台电这么多众多国手，而且是国家队的主力选手来说，我觉得今天我的表现，我觉得真的可以用100分来形容了。今天最后一场赛事是女子组的厮杀，由昨日的台电公司对上惠鸿国际，双方你来我往，台电靠着王新平的猛烈杀球，最终以25-19、23-25、25-17、25-18拿下本周第二胜。记者林友清云林报道。